我以前的个性就蛮开朗活泼的，会去逗人家笑。但是现在截肢以后，就天翻地覆的感觉。生态，你这安尼包，那跟那软软安尼。他这就是讲是讲像萎缩，但是个人是觉得，因为那个脂肪它消耗掉了，嗯没有没有肉，这边没有肉，所以会疼痛，走的时候压到会痛。哦，另外就是太久没动，这个肌肉也会痛，酸痛。真的30年下来哈，真的碰到双脚截肢的个案，真的还是第一次碰到。那我有问他，我说那你怎么上下楼梯的？他们有告诉我，就是说，一个是他这个腿前面要用一个垫子垫起来，然后就这样子爬着爬着上去。其实我想象那个画面，我都很心痛。其实当初是想帮家里减轻负担，多赚一点，但是现在这个情形反而是增加家里的负担，心里一直过不了那个门槛，不想死。有几次想要了断自己的生命。那时候本来是在做工地的监工，就想说看能不能到外地去，有个外地津贴，薪资会比较高。因为刚好有遇到一个朋友，他是说在大陆上有蛮好的机会，要我过去试试看，那我就过去了。由于父母很早就离婚，家中三个孩子都是靠母亲一手带大。从小看到妈妈的辛苦，孩子们都想要多赚点钱，减轻她的负担。于是李正泰在2008年到中国大陆工作，没想到一场突如其来的病，彻底让他的人生跌到了谷底。那时候我只记得当天在晚上我头忽然很痛，那我跟朋友要了2颗止痛药吃，后面我就不省人事。从昏迷到清醒大概半年的时间吧，每天都是浑浑噩噩的，总是觉得自己好像在做梦。刚开始的时候记性一直很差，连家人的名字、家里的住址、电话完全都不记得。送医急救之后，发现他的手脚血栓，导致脑部受损，左耳听不到。而在昏迷期间，他的双脚和右手指也通通被截肢了。比较清醒以后，脑袋有一点意识的时候，知道自己双足截肢，那时候就一直心里面干脆当初为什么不死了算了。师傅，是是。还伤咸无？啊，要站两分钟，你就较骨力的哦。嘿啊，伫个厝内底，着莫惊寒啊，行来行去，行来行去运动，行好势，对吧？啊，行好势了后，你才能出来看要做啥，要做等下去店的做餐啊，创啥拢会使啊。
哎哎，你走路会稳，才发动做啊。哦，伊要大条做的时阵，我冇甲伊讲，我讲你大条也是都是没有人嘛，就靠自己一个，你这样去工作会很辛苦啦。啊，想袂到讲伊去做无偌久，找个工作做无偌久，伊就忽然间生病下去，我才知道的。等下加更加要加不了。哈哈哈。一不到药啊，妈妈。心很痛啊。一个小孩子好好的，一下子这样子变没有两只脚，我想说以后该怎么生活啊？你自己会这样做，我就很轻松了。晚上回来我就不会麻烦了。你要吃可以打电话跟我讲。好。没等了，我看到你在那个要吃米，那你给我煮。我都先煮。你回来就可以吃。好，我你捧台我哈。嗯。没问题。没问题哈。好，那我下班要回来就打电话给你。好。你给我准备一碗面。好。你准备了什么？你给我什么？那我要给你。给我享受一下嘛。你给我歇一下嘴，我看看。我老啊，看你，好，要加油。我现在我要上班了哦。好。好。吃饭要自己用哈。好。好，再见。截肢后的郑泰在家人陪同下，在2023年回到了台湾，看着70多岁的妈妈。为了房租和生活，每天还得出门工作，一度想放弃生命的他，决定重新振作起来。你把脚吼练习走路，行好在了哦。他习惯了，然后我们再约个，约好时间点再出去走一走吧，好不好？散散心。啊，你要等我？我当然是要等你喽。那你对这胖点是变吗？没事啊。我们来去拍电话去119求救，对不？没有。没哈，安尼上好啦。舒服吗？嗯。啊，舒服吗？由于白天家人都要出门工作赚钱，没办法全天看顾行动不便的郑泰，从小看着他长大的阿姨就在郑泰家隔壁经营一家美发沙龙，因此这里成了他另一个安身之处。冲水了，等一下可以吗？嗯，可以。从他回来之后，他的情绪上很不稳定，很容易生气，那我也觉得说那是很正常，因为毕竟他的心很脆弱，所以呢，大家也都是一直在勉励他走出来。郑泰的挣扎和痛苦，阿姨都看在眼里，但要让郑泰重新站起来，找到一份新工作，还有一段很长的路。于是有老顾客建议他找瓷器帮忙。因为郑泰他一直有个梦想，他想要有双脚可以走路，但是因为金额很庞大，根本就没办法来负担这一些的费用。装脚是一直是有在想，问题是家里的经济状况不好，所以就一直没有办法去面对这个问题。他这段时间他没有身份了，没有健保身份，没有任何身份，都没有办法去请到任何的补助款，所以呢才会来求救于慈济来帮忙做这件事情。哎，你为什么要做那个踩脚踏车的动作？训练大腿的腿力，要不然
穿假肢那个有一段时间没有走路的，那个会肌肉会流失掉。在去年的八月，社工发案到社区来，我一看到这个内容的时候，其实我还蛮震惊的。真的30年下来哈，真的碰到双脚截肢的个案，真的还是第一次碰到。所以那种感受很痛。他很诚恳的，而且也很实际的告诉我们说，他希望能够装义肢，能够自己站起来，能够可以去工作，还要再帮家庭的经济这样子。因为他这么年轻，而且有这个斗志，有这样的一个善念，这样的孝心，所以我们考量，对，我们要帮他。自从脚截肢以后，心里的那个自卑感就很重，尤其跟人家言语交谈的时候，总是自己感觉那个门槛，心里面那个坎过不去，变成自己都会把自己封闭起来。购买一只加上各种零组件耗损更新的费用，其实并不便宜。在好朋友赞助和慈济等慈善团体的协助下，一双一只，李正泰终于有机会迈出新人生的第一步。OK， 好，我们慢慢走，先小步的，先小步小步的走，那手先往前抓，然后再小步再出来，这样子。先往前，然后小步一小步，对，先小步小步先平的这样子，对，慢慢走。哦，小步小步的，对，就不用太急嘛，一开始就是小步小步先，对，对，然后那个步距一开始都是先平均，不用特别大或特别小。他的状况来的时候，就是已经长时间都没有穿义肢，他不是一截肢的时候就穿义肢，他是经过很长一段时间之后才要来做义肢。那他这段时间都是用护膝护着两只脚，要走的话就是压着护膝走。那只要说这样子护膝压着，其实膝盖还是很痛。我们的手就是辅助撑着，然后重心尽量不要这样太压的往前，这样都是手在出力。我们手是辅助，抬头挺胸这样。对，尽量就是对，重心要放稳。不用说在那时候是在大陆开的，然后。就是没有做得很好，然后下面的骨头是比较凸的，所以它在承重上的时候骨头的压力会比较大一点，所以在制作上的时候就是要稍微比较注意一点，在帮它调整的时候要避开骨头会痛的位置，慢慢的，哦，椅子在后面，好，可以坐，好，哦，就是刚刚我觉得都走得很好，但就是有的时候可能步伐太大，那慢慢习惯了以后，可以再稍微把速度加快。可是一开始我们都是先求稳跟步伐的正确，这样就好。双肢比较困难的地方，可能就是平衡，因为没有自己好脚的感知，其实两只在站立起跟行走的平衡上，其实我觉得可能就是后置调整上，你在校正它的那个 alignment， 它那个角度的时候，可能需要花点时间。那再来就是它，因为它承载重量嘛，它等于是两只残肢都要压在上面啊。如果说你是单只截肢的话，那你可能如果你现在压下去会痛，那你可以把另重量可能都会习惯色性的移动到比较好的那只脚上去。但是两只脚你没得选，重量全部都得吃上去的时候，相对于就会比较困难一点。坐一下，哦，好，休息一下。腿捏捏捏捏捏捏，就一样。刚刚穿上的时候是很开心啊，但是真正的开始在行走的时候，截肢处的骨头那边就很疼痛。好，慢慢的，我们站起来哈，先撑一下，哦，站稳，好，好，助行器往前，好，一、二，好，往前。平衡感啊，自己穿假肢的平衡感还不够，
还有腿力也不够了，没有像以前那么好。真太来喽，阿姨也来喽，很好，吃饭没？师姐好，吃饱了。哦，安尼吼，哎，今麦行来真好势吼。有够好。好好好，啊，我讲吼，因为你都无去啊，唔讲吼，咱这个媳妇屋吼有二走一，我想今麦天气变啦，啊，我来敬两面安尼。哦。吼，你有欢喜啊？吼 ，OK OK， 安尼好，好，来来来，来来。嘿，我看这两排拢男众的衫裤呢，你看麦啊，看麦，裤小看麦啊，你的，真的，你爱什么种裤？休闲一点。休闲一点的哦。敢那较无呢。因为我现在穿夹子，因为裤管要宽一点。小巴里面。好。你爱较浅啊，较深。都可以。都可以啦，会下啦，主要咱那会下啦。现在上腰围要穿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好像刚刚好哦，我帮你再确认一下好不好？你多少腰？四十几。啊，爱减肥爱减肥。好。哦，来，你要穿到多少？你跟我讲。截肢之后，正太的裤子都必须修短重改，职工觉得这样太可惜了，所以邀请正太到巴德环保站的洗服屋来挑选他喜欢的衣服和裤子。哦，这是什么裤？我乃唔捌看过，那人个裤两边安尼拢溜啊，迄两边拢溜啊，佫开开。这款我较喜欢，因为我着穿加脚，伊这边啊溜啊，我都溜开安尼，较方便。我穿加脚较好，唔免一直穿。哦，安尼你有知识，你佫知影，我拢唔知影呢。我拢是知识，才是。哦，真的咩？真的对你来讲很实用哦。OK。当时的他哈，也很腼腆，也很少正式看着我们这些团队的访视志工。好了，可以。哇，你想到这个裤子，然后竟然也可以。好，好，我再请您设计师帮你修改一下长度。哦，太好了，一定要量。真正 Q 的布呢？哦，我们怎有这种裤呢？现在我就比较乐观一点，比较阳光一点，比较能够跟人讲话。但是现在有一点，到公共场所我还是没有办法去克服，我不敢用正眼去看。你看这锅碗瓢盆哦，安尼真多啦。你有要煮饭吗？我要试着学习。哦，很好，好，电锅是较简单啦，不花多少时间，你甲切落去，米洗洗啊，切落是 OK 啦。周师姐对我的鼓励与关怀很大很多，包括在生活的一些生活小细节上，所以比较细心关怀，让我感觉有一种家人的感觉，所以就不会有什么隔阂在。对，先坐下来，辛苦了哈。你要告诉他对不起，我让你受伤了哈。那我现在就是好好的哈，给你按摩按摩，让你不痛，这样子啊，我们和平共处。Hey, 我看他也是一个很内敛的一个孩子，哎，很坚强，默默地去承受他自己的事情，所以我就会提醒他，你若不好势，你一定要看医生，啊嘛爱休困，你莫想勉强，有点像妈妈那么唠叨。安尼，我今仔有甲量吼，应该是36英尺。好，我这样就是讲我两就是三十六就是。这你看吼，这较宽，你需要较短无？这件裤边较宽，这件是西装裤，你看这个，敢爱这版爱老古？哎，这版买这个是旧式的，现在新式的，而且年轻的人吼，伊不爱安尼。哦，你看看这个专业的就是不一样，我这个是半路出家的，我敢那学晓骑一个滴滴较远安尼啊。我像这个修改这个裤子，只是长度啊很简单，所以我就想到直接想到说，我可以来帮正太做这一点事情。
就像上人呐讲的，我们就是用平常心嘛。哦，啊，人就是有困难，咱就平起就好啊。助人是一件很自然的事情，甚至你也不会觉得说是我去帮助他，他示现这个苦给你看，你有这个机会去付出，你要心存感恩。他这么睁起来要惊魂下魄，就了不起，如果走了十分钟就目前为止可以走十分钟，那很好啊，十分钟走这么远呢，不也没有，大概可能只有到行天宫左右吧。啊，你就很远呢，哦，蛮远的啦。嗯，已经没办法。对，是。那你现在可以愿意走给我们看一下吗？大家都非常的关心你，说真料是什么款？他现在有一把。其实现在，我说实话，我可以放双手。我走给你们看好了。还是小心点呀！大家都有人帮忙，我可以走一圈。他需要掌声啦！给你鼓励一下。小心哦！不要吵，不要吵。很潇洒哎。因为正太他现在可以放手走，他平衡感比较有的，啊，但需要。就他就很开心，他说：“师姐，我可以这样走。”哎，我们好像就跟着他的这一个思维，跟着他这个动作，跟着他这个开心，就跟着好像他可以看到他的未来那种感觉。自己心里面总是会感觉，跟这么多慈善单位，还有这么多的亲朋好友募款而来的钱，做的这个假事。如果不能正常走，那我花这个钱就对不起大家。啊，你也结构怎样？运动裤是吗？哦，你拢一直在想伊吼。那个是我最需要的。哦，太好了！啊，你心想事成呢，竟然去安尼洗浴区，哎，当找到这条裤。你看，洗浴区也能穿到。是哦，名牌呢？你看，哦，来，长度看看，好，来。长度这样子也可以。我从来也不认为我是一个好人，我也没有做过什么好的事情。哎，是穿起来会很宽松啦，夏天宽宽大大，哦，宽松这样很舒服哈，正好可以，在这个地方可以。安内好。我心里面一直有一个疙瘩，我跟慈济又不认识，为什么人家要来帮？你安尼以后你还阁有啥物心愿？在以后我有能力的时候，我会去关怀比我更需要关怀。啊，但是现在完全感觉不一样，让我感觉到大爱的精神，无限的付出，不要求回收。因为有爱。